中、低、中、高这个4个档位了。放了这个键的话，调回来这个，就是放光。同样的这个节能、低、中、高，同样是这样。按就关了，2个档这样。双击就是说两个键同时按。首先你知道怎么样吧？就双击，就说这个键的话，双击4次。1、2、3、4。你要就是说要改解手的话，就说随便2个档位的话就4次。2、3、4。我们放电一般放的用了最高亮档来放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是主光的话，那就是放主光，因为那个发越多。放完了就把它放了点到不亮的时候，那就充电。红灯如果是充满了之后，它就转回了绿灯。转回绿灯之后，就满了之后，2个电球数满了之后，那么再开始再放，就等于说2个交期。画完之后再拿过去那边凑。还有一个前面做人的功能正不正常？光帮就是当初那些有没有损坏？它的功能正不正常嘛？这个是先模拟，等于说先模拟续航就好，先模拟，然后这边做，这个是前提的。